不愿意打呼啊，我控制不了啊。我打呼就算了，我们到南部去打呼哦。哦，看落地这个。到南部去，不是我们去南部。那天我们去小猪的一个演唱会，他特别安排了一个房子，跟我跟小周跟他，我们3个人就睡在同一间。到南部打球，可是到南部去打呼。所以打呼是主要行程，那去玩是顺便。我一个朋友半夜打给我，我朋友住三重哦，你拜托詹老师打呼小声一点好不好？啊，詹老师，可是他住天母哎，我在三重都听到了。太夸张了。